看俺妈，她几个在这弄那啥呀，出不了酒的是吧？出不了酒吃的。你找的真匀啊！这尝老了都不，这就是嫩正好吃。还可小了还。这算不小了。这都是野生的啊，这野生的啊。自己出的这都是。在老坟地里边还都是。从我上飞出来弄了回，我人还没过清了，咋不去呢？吓人，乱乱撞。是。站起来，站起来。这都给个小毛毛虫了还，今儿还小着的。这管吃不管着？咋不管吃的？你没吃过吗？没有，我不吃这玩意儿。这春天的这野菜吧，每个菜都是各有各的味儿。这看着跟毛毛虫了，这我吃不下去。你不吃敢吃，你刚想吃，啊别人吃。真不吃的，有洁癖。洁癖的。它其实也不是管吃，它只是没毒而已。河南那时候穷，对吧？带点轻轻的，大家都吃，吃了没毒啊，都是管吃。本来都是嘞。还是管吃这些东西。北北全都管吃，你我不管吃。那是嘞，真要没东西的话，这壳子都肯定都吃了，是不是？腐皮也管吃的。啊。好了，这这个晚上又是一盘菜。又吃个下午。这个出不了酒，吃法都比较单一了，只管正好吃了是吧？这只管正好吃。反正无论咋蒸，它都是散乎乎的。是，因为它本身都是一个一个的。一个一个的。行。拍我干嘛？看你长得帅呀！看你弟弟，我不帅。摁不住了这草。真的，你看这都是种子还。弄点地坪，他弄点那种地坪草还，俺这家一个菜园里边都是的还，好都来不及。好着头长着，一年比一年多。给你配着啊，给大姨。给又配上，给又配着。看。我可不配，我可不配。难我，你不是要买掉了看。我要皮草的，我不是要掉的。这都是皮草。出锅了。有一股子那个青稞子味儿是吧？有点味儿。有点味儿吗？我感觉这个出不了酒，等会儿咱炒吃，炒一下应该更好吃。等炒完，我炒点这再多。一般炒咸以后，直接倒入这个出不了酒，加点蒜苗。好吃不好吃？没吃。你刚才倒的不是吗？倒不鸡蛋。要不我一个不吃，我一个不吃。我尝尝。面疙瘩了，是吧？就每一种蒸菜，每一种味儿，就真是都不一样。啥味儿？真的。俺妈直接弄一碗自己，俺妈的是直接是调好的是吧？没炒。俺老爷爷一碗。你老爷弄一碗，真的。出不了酒，我尝尝。这鸡饭是这炒鸭是更好吃，炒的，炒鸭更好吃。